湾这个所谓的退群跟当群主之后呢，讨论最后一个议题，其实就业其实蛮敏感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中国这个我们的制作单位给我的题目就是中国自由主义是不是灭顶了？那新的潮流是不是保守主义？提到就是说，因为从疫情之后2020年的这一次那一次的美国总统大选，其实海外的华人在针对川普跟这个的竞选失利啊，是有很大的这种反抗跟这个激烈反应的。我想恒星也很清楚，我们那时候4年多前在做这个节目的时候，很多网友不同的意见啊。那因为现在很多以前的中国的知识分子，都是崇尚自由，崇尚西方的自由主义，也就是西方的自由主义的定义是符合他们的需求，符合他们标准。但是这些为什么这几年下来，川普为什么大家对所谓右翼保守的政治强人川普为什么那么样的吹捧，那么样的所谓崇拜？伟东你怎么样？你怎么来看待？不管海外或者中国所谓知识分子怎么样看待所谓的西方的自由主义色彩，或者说是保守主义色彩，他们怎么样看待？中国自由知识分子现在分成了两拨，在川普主体上的第一任竞选的时候就变成了两拨，变成了两拨呢，但两部分人也都是坚持所谓自由主义。就一部分把他川普的这个理想说成是保守自由主义，当然支持这个的人有很多了。比方说，我的好朋友刘军宁，现在来美国，现在基本上就成了一个宗教徒。这个还有很多人吧，大量的像杨沛昌啊等等，这都是好朋友，他们都是成了地道的这个，我也这个叫人家川粉也不合适。这个川普第一届竞选的时候，我就跟他们发生了重大的分歧。这个分歧呢，这个我在《纽约时报》上发表过，这个我的那些自由派的朋友们关于川普主义是怎么认识的，在那篇文章里边，在 FT 中文网也发过，就是这个特朗普给美国留下的特朗普主义。这两篇文章呢，我把里边的道理该说的都说清楚。问题是，中国自由知识分子为什么会这样形成两国？这个到底来自什么样的一个判断？这个传统的自由知识分子对川普所体现出来的某种独裁主义，某种这个甚至法西斯主义或者种族主义、民粹主义的倾向的批判，在这个意义上，这个我是同意的。他们的认知呢也比较清楚，就是反川的这批人，但挺川的这批人的道理，我也仔细去体会，最后体会到这样一个问题，就是说，他们认为这个传统的自由知识分子，等一下啊，我要，传统的自由知识分子的认知啊，我马上回两个字啊，传统的自由知识分子的认知，这个跟这个新的保守主义的自由知识分子的认知，关于自由有一个边界。就说这个保守自由知识分子呢，认为这个边界呢是一个这个，就现在川普他们解释的这个，我就不去详述他们的保守自由主义了。而这个左翼的自由知识分子的这个自由，包括 LGBT 什么这个各种各样的这种开放主义、开化主义这些东西呢，遭到了这样的一个抵制。这个。在这个问题上，中国的两派自由知识分子跟美国的左翼和右翼完全是一致。但是在我看来，美国的左翼和右翼其实没有本质区别，他们在对待世界的规则上仍然是丛林。虽然左翼喊了很多民主、自由、公平的口号，但是你看这次这个加沙以色列，也体现出来这个左翼政党就是民主党，在这个国际问题上，他的丛林主义和霸权主义的这样一套东西，而这个保守自由主义的这边，可能更支持以色列的这个对世界的丛林霸权，所以在本质上他们没有差别，他们只是在对待自由的边界上有了很大的分歧，在这一点上，那么中国总体上自由知识分子分成川粉和反川或者川黑这两部分。我刚才说了，跟美国的这个左右两翼的争论完全一致，这个没有左右的差别。
就是原来中国的左和美国的左是反着的，就是中国传统共产党那套话语。但是在自由知识分子这个空间分成两部分人之后，跟美国的左右争议是完全一致。那么在对待中国的问题上，他们也有分歧。比方说是民主党的这套用包围圈的方式，这个用一个群的方式来这个包括印太战略的方式来打击中国，更有效，遏制中国更有效，都不是遏制中共啊。我很遗憾，这批自由知识分子全都成了反中的人。在这个前提下，他们在反中的策略上，原来自由知识分子，这个是支持这个民主党的策略的，而保守的这个自由知识分子支持共和党的策略，仅仅是这样一个分歧。但是在用丛林主义的本质上，丛林主义就谁是餐桌上，谁是菜单上这套思维，然后拥护美国更加强大，保持霸主地位，然后对中国实施不同程度的打击方面，这两部分知识分子都是一致的。但是很遗憾，这两部分自由知识分子尽管分成了川粉和川黑，但对待中国的号召力和在中国民众当中能够真正推动民主自由的作用，却因此而大幅度衰减，这也是我对海外民运失望的地方。就是说，你要想推动中国的整个民主事业进步，一定要去想中国老百姓到底在想什么，他们的需求是什么，怎么能够让中国更加进步上去，而不是依靠美国的力量、世界霸主的力量把中国打垮，共产党随时垮台。这样说话的人，在我们的朋友圈里，来到美国就有一位是直接这样说，而且是很有名的党校教授。所以我就不去点名了，我对这些人的失望和认为他们根本就背离了要让中国民主自由的这样一个前景，而是希望依靠美国霸权、扶持美国霸权来压服中国的这套思路，我完全不认同。我说这么多。我明白你对中国的这知识分子思维你也很清楚，你在美国的时间也很久啊。其实对。我不晓得你有没有跟我同样的看法，就是说你在纽约那么久啊，我们从来没有想到说川普居然在美国的历史上面对美国的社会会能够造成那么大的影响啊。从他那时候年轻到现在啊，所以你怎么样看待我们在讨论这个议题，中国的这个自由主义的事情，是不是新的潮流就是以保守主义为主？咱先接着刚才伟忠说的话呀，我不同意，就是说这些海外民运这些从这个反共变成了反中，因为很多事情就和当初六四之后啊，西方国家包括美国要不要对中国实行经济制裁这个问题，就从这个角度提出过。那很多人就提出啊，不要搞经济制裁，搞经济制裁一定要分清楚。可以对那些国有部门、对共产党的部门、经济部门去制裁，对民营经济就不要制裁。但这个东西你根本没法画呀，你没法画出这么个界限来呀。而经济制裁当然它会，经济制裁的本来的目的意义就在这儿。第一，它首先表明一种态度你太坏了，所以我不到你那儿买东西了对不对？对，或者我东西我不卖给你了那就表明一种立场。一种道义的立场，不能说我见你做一件很坏的事情，我这边除了打仗之外，我不能有任何表述或者只说两句口号，我需要有一些实际行动，那就我就至少经济上我不买你的东西了，或者我东西不卖给你了，就是这么一些做法。另外这种做法呢，显然对方都可以把由此造成的损失转嫁给老百姓头上，都说帝国主义多坏，你看他欺负我们。你看，他东西不卖给我们了什么他不买我们的了，他都会把别人这种很正当的制裁，转嫁成就是什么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反而煽动一种民族主义情绪，那你说叫人家怎么办呢？那不制裁这时候对你更好，那不是荒唐吗？对不对啊？他总要有个表示啊，除了口头抗议之外。而且现在你又不想打仗，又不准备打仗，那就等于是就是经济上的制裁嘛，经济上制裁无非就是不买你的东西了，或者不卖给你东西了嘛，对不对呀？而这种造给对方造成损失，当然不是政府了，就跟你在你一个举行任何非暴力抗争也是这样子的，你工人罢工你商人罢市，你那一般老百姓生活受有影响啊，
他不会说中南海的人就买不着东西了，你商人罢市，那老百姓买东西就买不到了，对不对？那中南海绝不会因此受影响吧？他的目的就是，第一，他是个表态；第二，他通过这个给一般人民民众造成某种不方便，使民众发现感觉到其实是你政府错了，然后把他们的不满转过头去指向政府，本来就是这么一种婉转的过程。所以他在打击你，在制裁中共的时候，你必然要这个损害，实际损害要落在老百姓头上，这个是不可避免的，你找不出一种办法来只制裁，除非斩首行动打仗，对不对？否则他你任何制裁行动都不管多么正当，到头来他都会使老百姓成为直接的受害者，而且至少政府他很容易把它转嫁成老百姓作为受害者。而问题，你这制裁之它有效就在于使老百姓觉得就是你政府做错了，所以别人才这个样子的啊。就像你买不着，市民出去买菜买东西买不方便了，超市都关门了，他一看那就是政府坏嘛。你看你这么做，所以人家商人都人家都不干，都罢市了嘛，就是这个意思嘛。所以他这个你当然这里不是说林运也好，别人也好。支持的所有制裁，所有的这些反共的措施都是对的。那个他各自得失要具体的说啊，不能抽象笼统的一概而论。但是呢，他确实这里的不存在就是那大家主观意图上那不用说，他是为了制裁中共，不是为了制裁中国人民。而且实际上呢，他确实也不是那么回事情，这个是我说明的。那么回到今天最后这个问题呢？当然，第一，这点韦东也谈到的。其实呢，中国现在谈自由主义，谈保守主义。其实中国人谈的保守主义，就是美国人叫的保守主义。而美国人叫的保守主义呢，其实就是自由主义。这是美国语境中特殊的一条就是或者说就是古典的自由主义，就是这么一种自由主义，或者按照一般说就是比较右的那种自由主义。这就成为在美国成为保守主义。那么在这点上，你所谓自由主义和保守主义，自由主义好像灭顶之灾啊，保守主义现在是很兴旺。这个事情在前段时间，特朗普第一任的时候，我就看到国内他们出了书嘛，海外也出了书，一大批著名的知识分子都是被认为是自由派的知识分子，那都是批判反川的。批判川普的另外一批知识分子又出了本书，也是有自由主义自由派支撑的，又是完全赞成川普的，对不对？就造成这么种分裂。这次我们依然看到有类似的情况发生，但是呢，这个问题早先，你说中国知识分子中间不管海内外夹在一块儿，有这种倾向上的差异，以前呢没有显示出来。因为以前那些问题中国还没有提到日程上来嘛，你现在中国的是最基本的自由都还没有，所以左派的偏左的和偏右的自由主义，他们更关心是他们的共同利益，他们更关心是他们的共同底线，更关心是他们共同的东西，所以显示不出他们的分歧。而在川普这儿，在美国的问题上，哎，他们之间的分歧就给放大了。所以就我们就看到这么情况，好像中国的自由主义知识分子，由于川普发生了大的分裂，分成两派，由于川普的得胜，也标志着保守主义这种思潮，又占了上风。我想先做这么种解释，实际上是这个问题。回到中国的问题上来说，左派右派的自由主义其实都相当一致的，他们现在缺少是共同的最基本的东西，他们都一致同意的，那个中国还没有，还谈这个。左偏左点偏右点，对中国自由派知识分子来说，那还是明天的事儿，不是今天的事儿，只是在美国这个问题上显示出来了，是这么个情况。当然这里很大的一个原因呢，就是包括很多人，包括我们属于包括美国的一些学者都有这个情况嘛，就是他们对于这次这个大选之后，我们看到很多那些自由派的包括教学者教授记者都有检讨。那都一般都承认了，就是他们至少因为这么多选民在投票，你不能说那选民怎么不对，就像他有他的偏上，但他偏的有他情有可原，他一定有原因，所以你从你这些
学者专家们，他们多半是所谓自由比较自由主义的，就美国意义上的自由主义的，比较亲民主党的，不喜欢共和党的，尤其是不喜欢川普的，因为川普在共和党中间都是有点异类，那么尤其是这很多人都很讨厌他的，这个除他个人的一些招人讨厌的一些作风做派这之外，这些东西我们也很讨厌啊。另外呢，也是对他的一些主张，竟然能够得到那么多人的赞同，这一点事先估计的太低，而这个估计太低呢，就没有就是我们现在都谈到的，包括这些人自己总结经验也谈到的，就是简单说，就是你过去那个政策走得太远了，有的事情你像移民问题一样，移民从来就是问题，在美国他为什么没搞成这个样子呢？就你这次搞得太过分了，你开边境都倾向于开放了，都打开大门了，躺平了呀。你成了这么一种状况了，所以那大家当然那个不满就集中爆发，这个就成为，也就是说这一点他其实对，不要说对中国，对包括对美国的这些所谓自由派，他也是一个也是一个很好一个教训，你要不能低估这些是那些走得太远造成的那些影响，你可以对现在出现的反弹，你觉得他川普代表的东西有点极端，但这个极端，首先是由另外一种极端引起来的，是对那种极端的一种反弹。所以你们的极端在先，过去政治正确啊，过去在边境问题上那种对移民那种态度啊，首先是这一点上出现了严重的偏差啊。所以这个事情，你从这个角度来看呢，我觉得中国的知识界、海内外的也好啊，如果你回到一些很具体问题的分析，我觉得大家就比较容易达成新的一致，而不是要一下就扯那么老远，扯到一些这个说不清、扯不白的那些这个学理上的差异啊，那成了没完没了的事情。你一定要把问题落实到具体的问题上啊，那么具体问题上，其实我觉得就比较容易达到重新的这个共识。抱歉，恒星怎么看呢？从政策上来讲，从挺川反川来讲。这种中国知识分子对这种自由主义的看法又是什么样？你来看，你怎么看？我顺着胡兵先生的这个观点讲啊，我觉得我是第一呢，同意啊，同意他的这个讲法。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点，我们得分清楚。这个我们讨论这个自由主义和保守主义的这个变化啊，实际上呢，我们只是在集中在针对美国。针对美国的现在的问题，我们不是在谈中国的问题，因为谈到中国的问题，现在我们连最基本的自由都没有，所以呢，甭管是左派右派，自由主义还是这个保守主义啊，都无从谈起。所以呢，现在的一些这个争论啊、争端呢，包括在过去的应该说8年来的这个争论和争端呢，实际上呢，针对的都是美国的这个变化。所以呢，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有自己的有很多的好朋友，不管是这个原来的89年的同学啊，还是后来的这些一块做研究的这些人，实际上呢有很多的分野，但是分野的点在哪呢？其实都是针对美国的政治来谈的，尤其是呢，当然核心的点都是在这个 Trump 根据 Trump， 但是我就想讲一个例子啊，在10月份的时候，就是临近大选嘛。我们当时呢，我们在我们的波德马克沙龙呢，我们搞了一场这个讨论会，不叫辩论会，讨论会。那当时呢，请的是夏明教授和这个陈奎德博士一块儿呢来讨论。陈奎德的这个思路呢，应该说他的这个价值体系呢，更倾向于更多的保守。那个夏明呢是非常的鲜明的这个自由主义。当然呢，像你就想啊，这点就印证了刚才胡先生那个观点。实际上，作为中国的保守主义者哈、啊，实际上也是真正的就是古典型的自由主义者，实际上是这个样子。你想，奎德那个时候专门写了他的新书，就是自由中国的这个自由主义的这个谱系，对吧？他实际上就是在追求自由民主这条路上，他在总结这套发展思路。所以呢，最后他们在讨论了以后呢，因为他们两个有一个特别好的这个前提，就是什么？他俩都是
都是这个复旦的校友，复旦的，这就是师兄弟。所以呢，最后呢，他们俩上来，夏明就开宗明义就说我们俩打不起来，打不起来，这个面子都撕不下去，面子都撕不下去。所以我就觉得哈，其实啊，我跟小吉啊，向小吉是彻头彻尾的反川，对吧？但是呢，像这种呢，我们跟小吉呢，其实还是好朋友，虽然中间有过一段时间。他反对我周围的几个朋友，但是呢，其实现在都理解了，8年了，8年的时间，对吧？最后呢，都发生了很多的变化。我觉得叫什么呀？就是大家更成熟了，大家更成熟了。所以呢，说是不是自由主义就灭顶了呢？从这个角度看呢，我觉得呢，实际上也就是一个失败嘛，因为前一段时间做过了，那现在呢，有所反思，有所回归，有所修正。那是不是说保守主义就马上就可以垄断了？我觉着不会，何况 Trump 也不是真正的一个典型的保守主义者，他的很多的思想其实他真的是这个另类，他是这个像共和党的另类，他也共和党内的很多的保守主义的那些重要的那些发言人也好。还有重要的那些基地也好，你比如像 Heritage Foundation，对吧？传统基金会，其实呢，他们对 Trump 的很多的观点都是持这种，就是在观望或者在保守的这种看法的。所以呢，我倒觉得哈，其实呢，我们做政治呢，应该说你有政治信仰，有政治理想，应该去认真对待，应该去认真的去坚守。但实际上，在讨论政治上，从学术的角度，或者是从真正在投票与否，最后是不是就剑拔弩张了？我倒不觉着，我倒不觉着。其实，美国你要看，你要去参加选举了以后，你就会发现，我去选举的时候，这个我去投票之前，在那个投票站，我是在马里兰，我马里兰是兰州，哎，我一去了以后一看。没有一个 Trump 的那个标语，在那个投票站门口啊，全是这个 Harris，就是 Harris 和那个 沃 Walz，斯，全是他们的，哎，一个那个 Trump 的标语都没有。然后呢，那个边上的服务的人还专门问我，你需要不需要给你一个建议名单，你就拿着我这个进去勾。我说我不用，我知道我想选谁。然后我出来了以后，他又问我：“哎，那你最后投的是谁？”我说：“我投的是民主党。”然后呢，他说：“It's okay, it's okay. This is the freedom country，对吧？那就是说，是可以的嘛，对吧？这就是民主啊，对吧？所以我说，其实呢，大家呢，就是很多的美国土生土长的人都没有那么 serious，他们可能很 serious，但是呢，也没有那么 serious，不像。我们最后有的朋友都不做了，这个我们华人的一些朋友都不做了，我倒觉着不至于。所以像包括有一些家庭，当然他们也有很 serious 的，你比如那个 Trump 上一届的那个竞选经理，对，Harris，Paul 对，他呢后来对。最后弄得他女儿跟他反目，然后这个丈夫跟他反目。对吧？所以呢，像我觉得呢，这些都是教训了。那我们家里头就是，我们家只有我一个人投了 Trump，所以我在回家里以后就得这个不发表任何的观点，对吧？不能发表，发表就遭到2个人的反对，对吧？所以呢，我何苦呢？自己自讨没趣。哎，但是呢，我觉得大家是可以，我们毕竟我们是一个家庭，是最亲的3个人。对吧？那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大家在这个问题上就可以站得比较明确的立场。伟东要不要补充？伟东，没有了，没有，没有。没有的。OK，好，这个自由主义反川跟这个挺川呢、啊，这个在中国在海外的华人啊，引起很多的这种令我们之前没办法想象的情形都发生了啊。好，谢谢三位嘉宾，谢谢李伟东，谢谢胡斌，谢谢李恒基。我们今天讨论了川普现在主政之后。
他的组成团，内阁组成团员，他未来怎么样对华跟对中，他的政策能不能够在国内实行，他的中东政策怎么样，俄乌战争怎么样，美国的政策、边境政策能不能够实行，都是很大家所关切的地方。我们也谈到珠海事件到底是一个孤狼还是一个单独事件啊，所以还是一个社会整体的一个现象爆裂。好，谢谢各位这个民进电视的观众，大家的观赏，我们中国研究呢这期就到此告一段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再见，拜拜，拜拜，拜拜，再见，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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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见。民进电视频道，敬请您来点赞、转发、订阅，并且推荐亲友。恳请您利用视频下方的超级感谢之，感谢您收看民进电视频道，敬请您来点赞、转发、订阅，并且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利用视频下方的超级感谢支持我们。感谢您收看民进电视频道，敬请您来点赞、转发。感谢您收看民进电视频道，敬请您来点赞、转发、订阅，并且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利用视频下方的超级感谢支持我们。